咪咪果果睡了，把多的母乳挤出来，倒掉。这个大概有70毫升。这个都能装40-50毫升，不挤出来，晚上的话就喜欢漏出来，把它挤干净。看它们睡得好香啊！另外一个。今天不知道母乳怎么还有多的，每天都不够吃。可能是今天咪咪喜欢咬人，咬人那个就分泌的比较多，吵到它了。刚刚给他们擦了药，每天都是偏头睡的，他们一边脸大一边脸小，吃奶吃的。这个大家伙喜欢打呼噜，小的不打。晚上要吃2次夜奶。为什么喜欢打呼噜嘞？真有点搞不懂。那么小的小宝宝打呼噜，大家知道吗？